情人节不只是浪漫，如何通过风水化解感情中的阻碍，迎接幸福爱情？情人节本应是爱意满溢、甜蜜浪漫的节日，情侣们手牵手漫步街头，共享温馨时刻。但对于一部分人而言，爱情之路却布满荆棘，并非一帆风顺。你是否也有过这样的经历？明明渴望真挚的爱情，却总是在感情里磕磕绊绊，频繁遭遇瓶颈，一次次满心期待地开启一段感情，却发现对方并非命中注定的那个人，只能无奈收场。在情感的海洋中漂泊，内心始终缺乏那份笃定与安宁，仿佛被一层无形的迷雾笼罩，看不清爱情的方向。如果你也正被这些爱情难题所困扰，或许古老的风水智慧能为你打开一扇新的大门，帮助你化解感情中的重重阻碍，迎接梦寐以求的幸福爱情。风水与爱情，你家中的能量是否影响了你的感情运势？风水学作为一门源远流长的古老学问，其核心在于强调人与环境之间那微妙而紧密的能量流动关系。在风水的理论体系中，世间万物皆有其独特的气场与能量。当我们所处的生活环境与自身气场相互协调、和谐共生时，便能为我们的生活带来积极的影响。爱情、事业、健康等各个方面的运势也会随之蒸蒸日上。反之，倘若我们置身于一个与自身气场相悖、能量不和谐的环境之中，那么爱情受挫、事业不顺、健康欠佳等负面状况便可能接踵而至。从历史渊源来看，风水起源于古代人们对自然环境的观察与总结。古人发现，居住在依山傍水、采光通风良好的地方，人们的生活往往更加顺遂，身心也更为健康。这种对环境与生活关系的朴素认知，逐渐发展成了一套完整的风水理论。它融合了天文、地理、哲学等多方面的知识，认为宇宙中的能量通过山川、河流、建筑等载体与人类相互作用。在爱情方面，风水理论认为，一个和谐的家居环境能够滋养爱情，让感情更加稳固，而不良的风水则可能成为爱情的绊脚石。当你在感情的道路上屡屡碰壁，感情运势持续低迷，不妨静下心来，仔细审视一下自己的家居环境，很有可能那些潜藏在角落里的不利风水因素，正是阻碍你爱情发展的幕后黑手。接下来，让我们一同深入探寻一些常见的情感风水障碍，以及如何运用简单而有效的风水布局，巧妙化解这些难题，让幸福爱情如期而至。玄学布局，改变卧室风水，解除感情瓶颈。在风水学的范畴里，卧室堪称影响情侣、夫妻关系的核心关键区域。这里是人们每天休息、放松身心的私密空间，也是情侣之间情感交流、亲密互动的重要场所。因此，卧室的风水布局是否合理，对感情的发展起着至关重要的作用。倘若卧室风水布局不当，便可能引发一系列感情问题，如感情不和谐、频繁争吵，甚至可能导致感情破裂、分道扬镳。床头不能对着镜子。镜子作为一种具有特殊属性的物品，在风水领域中，它被认为具有强大的反射能量，能够增强人的能量和情绪。当床头正对着镜子时，这种反射能量会对情侣或夫妻之间的感情产生微妙而复杂的影响。从心理学角度来看，半夜醒来看到镜子中的自己，容易产生恍惚和不安的感觉，这种情绪会在潜意识中影响人的情感状态。在风水上，镜子的反射可能会导致夫妻感情容易出现反复和不稳定的现象，原本恩爱的两人可能会莫名地产生矛盾和冲突。比如，一方可能会因为镜子反射的光影而产生无端的猜疑，觉得对方行为异常，从而引发争吵。另一方面，镜子的反射能量还可能引发一些不必要的误解和争执，使得感情中的小问题被不断放大。所以，
为了维护感情的稳定与和谐，建议将镜子移到其他合适的位置，或者在镜子前挂上窗帘，避免镜子直接反射床头，从而有效减少这种不利影响。床位选择。床作为卧室的核心家具，其摆放位置也有着诸多风水讲究。床的摆放应尽量远离窗户和门，这是因为窗户和门是室内外气场流通的通道，外界的负面气场容易通过这些通道进入室内，对情侣之间的感情产生干扰。例如，从气场学的角度来说，夜晚睡觉时，人体气场相对较弱，若床位靠近窗户，外界的冷空气、噪音等不良因素会干扰睡眠，进而影响人的精神状态和感情状态。而最佳的床位位置是让床头靠墙，形成稳固的靠山。这种布局不仅能给人带来强烈的安定感，让人在睡眠时能够充分放松身心，还能在潜移默化中促进双方感情的稳定发展，让情侣之间的关系更加亲密牢固。当人背靠床头，会有一种被保护的感觉，这种安全感会延伸到感情中，让双方更加信任彼此。床上用品的颜色。颜色在风水理论中具有独特的象征意义和能量属性。爱情通常与红色、粉色和紫色这几种颜色紧密相连，它们分别代表着热情、温暖与浪漫。在选择床上用品时，不妨挑选这些充满爱意的色调，如红色的床单、粉色的枕头或者紫色的床罩。这些色彩不仅能为卧室营造出浪漫温馨的氛围，还能在无形中增强感情运势，让情侣之间的感情更加甜蜜深厚。从色彩心理学的角度来看，红色能够激发人的激情和活力，粉色给人温柔甜蜜的感觉，紫色则象征着神秘和浪漫。当情侣置身于这样充满爱意色彩的环境中，会更容易产生亲密感和幸福感。相反，应尽量避免选择过于冷淡的颜色，如蓝色和黑色。蓝色虽然给人一种宁静、沉稳的感觉，但在卧室环境中，过多使用蓝色容易让感情变得疏远，缺乏激情。黑色则象征着深沉、压抑，长期接触黑色的床上用品，可能会对人的情绪和感情产生负面影响，导致感情逐渐冷却。比如，长期睡在黑色床单的床上，可能会让人心情变得沉重，在感情交流中也会变得消极被动。玄关与感情运。迎接爱情的第一步。玄关作为家庭的气口，是进入家中的第一道门户，其风水的好坏对整个家庭的运势有着举足轻重的影响。对于单身者而言，良好的玄关风水能够吸引爱情的到来，为他们带来更多结识异性的机会。而对于情侣来说，和谐的玄关风水则有助于维持感情的稳定，增进彼此之间的感情。相反，如果玄关风水不佳，就会像一道无形的屏障，阻碍家中每个成员的运势，尤其是单身者和情侣，他们的感情运势更容易受到负面影响。保持玄关整洁。玄关应当始终保持清洁明亮，这是营造良好玄关风水的基础。避免在玄关处堆积杂物，因为杂物聚集的地方容易形成杂乱无章的气场，这种不良气场会让人心情压抑、烦躁不安，进而影响到感情关系。想象一下，当你每次回家看到玄关处堆满了鞋子、杂物，心情怎么可能愉悦？长期处于这样的环境中，情侣之间的感情也会逐渐变得冷淡，甚至可能因为一些小事而引发摩擦和争吵。从能量学的角度来看，杂物会阻碍气场的流通，使正能量无法顺利进入家中，而负面能量则容易积聚。因此，要定期清理玄关，保持其整洁有序。你可以在玄关处放置一盏温暖的灯光，柔和的光线不仅能照亮回家的路，还能营造出一种温馨、热情的氛围，让你和家人、爱人在踏入家门的那一刻，就能感受到家的温暖与爱意。灯光的能量能够驱散黑暗和负面情绪，
为家庭带来积极向上的气场。装饰画的选择，在玄关的墙上选择一幅合适的装饰画，也能为感情运势加分不少。象征爱情的画作，如双鱼戏水或并蒂莲图案，具有美好的寓意，能够在无形中增强爱情运势。双鱼戏水寓意着情侣之间如鱼得水，感情和谐美满；并蒂莲则象征着夫妻恩爱，永结同心。将这样的画作挂在玄关处，不仅能为家居环境增添一份艺术气息，还能为感情注入正能量。从心理暗示的角度来看，当人们每次进出家门看到这些象征爱情的画作，会在潜意识中强化对爱情的美好向往，从而在行为和态度上更加积极地对待感情。相反，要避免挂过于阴郁的画作或单一物品，这些物品容易让玄关的气场变得沉闷压抑，不利于感情的和谐发展。比如，一幅色调暗沉、内容压抑的画作，可能会让进入家中的人心情变得沉重，影响整个家庭的氛围，进而对感情产生负面影响。这样的画作会释放出负面的能量，干扰家庭中积极的感情气场。爱情的桃花位在哪里？激活你的感情运。在风水中，每个人都拥有属于自己的桃花位，这是一个能够吸引异性、增强爱情运的特殊方位。对于单身者来说，激活桃花位就如同为自己打开了一扇通往爱情的大门，能够让自己在茫茫人海中更容易遇到心仪的对象。而对于有伴侣的人来说，激活桃花位则有助于增进彼此之间的感情，让爱情更加甜蜜长久。找到自己的桃花位。确定自己的桃花位通常需要结合个人的命理八字来判断，然而对于大部分人而言，桃花位常常位于卧室的东南方。当然，这只是一个大致的方向，具体还需根据个人的实际情况进行精准判断。从命理的角度来看，桃花位与个人的出生时间、地点等因素相关，这些因素决定了一个人的五行属性和气场分布，从而影响桃花位的位置。一旦确定了桃花位，就可以通过在这个方向摆放一些具有特殊寓意的物品来激活桃花运。比如，你可以在桃花位上摆放一对粉红色或红色的心形物件。粉色和红色都是代表爱情的颜色，心形则是爱情的象征，它们的组合能够有效地增强桃花能量。或者摆放象征爱情的吉祥物，如爱情鸟、情侣装饰物等，这些物品都蕴含着美好的爱情寓意，能够吸引爱情的降临。这些物品所散发的能量与桃花位的能量相互呼应，形成一个强大的爱情吸引场，增加温馨氛围。在卧室或客厅的桃花位，除了摆放具有象征意义的物品外，还适合放置一些温馨的装饰物，以营造出浪漫甜蜜的氛围。比如，摆放两只相依的情侣雕像，他们相互依偎的姿态，仿佛在诉说着爱情的甜蜜与美好，能够为桃花位注入浓浓的爱意。挂上情侣照片，记录下你们幸福的瞬间，让甜蜜的回忆时刻围绕在身边，也能增强感情运势。插上一束娇艳的玫瑰花，玫瑰是爱情的使者，其馥郁的芬芳和娇艳的花朵，能够让整个空间都弥漫着浪漫的气息。从能量的角度来看，这些温馨的装饰物能够释放出积极的情感能量，与桃花位的能量相互融合，形成一个充满爱意的气场。但要记住，这些物品的选择一定要正面、阳光，充满正能量，避免选择那些冷酷和压抑的元素，以免破坏桃花位的良好气场。冷酷压抑的物品会带来负面的能量波动，干扰桃花位吸引爱情的功能。化解不合适的感情，通过风水清理负能量。在感情的世界里，我们难免会遇到一些不合适的感情，或许是因为一时的误会，或许是经过长时间的相处后发现彼此并不合适。这些不合适的感情就像心中的阴霾，给我们带来痛苦和困扰，阻碍我们迈向新的幸福。而风水作为一种古老的智慧，能够帮助我们清理这些负能量，
让我们从过去的痛苦中解脱出来，以全新的姿态迎接新的感情机会。通过净化水晶解除负能量。水晶在风水和玄学领域中被认为是一种具有强大能量的净化器。不同颜色和种类的水晶具有不同的能量属性和功效，其中粉水晶被视为爱情的象征，它能够散发出柔和的粉色光芒，这种光芒蕴含着爱的能量，能够促进爱情的发展，吸引美好的感情进入生活。从科学的角度来看，粉水晶中的微量元素能够与人体产生微妙的能量共振，调节人体的情绪和气场，让人更容易感受到爱和温暖。紫水晶则具有稳定情绪、提升感情稳定性的作用，它能够帮助人们在感情中保持冷静和理智，避免因冲动而做出错误的决定。在家中布置一块水晶摆件，无论是粉水晶还是紫水晶，都能够有效地清理感情中的负能量，让我们的内心恢复平静与安宁，为新的感情腾出空间。水晶的能量能够驱散负面的情绪波动，让心灵回归纯净。燃香去晦气。燃香是一种古老而有效的净化气场的方法。选择合适的香料，如檀香、薰衣草等，在家中和卧室内进行熏香，能够驱散负能量，营造出和谐、宁静的感情氛围。檀香具有浓郁的香气，能够净化空气，消除异味，同时还能让人的心灵得到放松和舒缓。从能量学的角度来看，檀香的香气能够打破沉闷的气场，引入清新的正能量。薰衣草的香气则具有安神助眠、缓解压力的作用，能够让疲惫的身心得到充分的休息。在熏香的过程中，袅袅升起的烟雾仿佛带着所有的晦气和负能量一同消散，为家庭和感情带来清新与活力。熏香的过程也是一个与自己内心对话的过程，让我们在香气的环绕中放下过去的烦恼，迎接新的开始。爱情的风水，你准备好了吗？爱情无疑是一场需要用心经营的漫长旅程，而风水学则为我们提供了一种通过调整环境来改善爱情运势的独特方法。当你感觉自己正处于情感的瓶颈期，在爱情的道路上举步维艰时，不妨大胆尝试调整一下周围的环境，亲自动手布局一下家中的风水。有时候，一个小小的改变，一个不经意的细节调整，都有可能成为开启幸福爱情大门的钥匙，让你的爱情迎来意想不到的转机。此刻，你是否已经准备好，以全新的姿态迎接幸福爱情的到来？如果你在爱情的道路上有着独特的故事，或者在风水方面存在困惑，欢迎点赞、评论与我分享，说不定我能为你提供一些独到的见解和实用的建议，帮助你解开心中的谜团。别忘了关注我，让我们携手同行，一起探索风水的奥秘，调整运势，共同迈向充满阳光与美好的未来。